你别给脸不要，别碰他。当初你要是老老实实的嫁给我，就没有现在这些破事儿。我夏青哥就算是跟一条狗结婚，都不会轮到你。你别给脸不要，别碰他。夏青哥本来就是跟我订的婚，你现在甩了他，我把他捡回来顺理成章啊。我警告你，如果你再敢碰他的话，我一定让你吃尽苦头。你现在凭什么让我吃苦头啊？啊？慢走。顾承泽，你个混蛋。嗯。以后我不在，不要一个人出来喝酒了，不要不吃早饭，不要乱吃东西，好好照顾自己，知道吗？那个，宋杰待会儿来接你，我先走了。顾承泽，你想跟我离婚呀？你把车祸的事情怪到我身上也罢，我就问你一句，你到底爱不爱我？对不起，顾承泽。他不爱我，他根本就不爱我。师妹，你喝太多了。他就这样，我送你回去吧。时间不会让人忘记痛苦，只会让人习惯。所有的变化都伴随着阵痛，既然无法回头，那么就带着这种阵痛开启新的故事。学长，你的水。嗯。接下来的工作我应该怎么进行啊？谢谢。啊，师妹别着凉了，晚上一起吃个饭吧。我晚上加班，改天吧。哦，学长，你要的资料。师妹，出大事了。